一曲终了，抡圆用了一种优雅的姿势谢幕，全场爆发出了雷鸣般的掌声，其他的舞蹈都有点不敢出来了。有了温源的舞蹈，其他的都没有什么看头了。能不能再来一曲啊？刚才都没有看够呢。有人就提出了这样的要求。百花公主也看着温源，可否再舞一曲？我们大家都没有看够呢。一曲跳了下来，温源还是有点累了。不过他看到了惠公主吃了屎一样的表情，心里就特别的痛快。好，等我去换件衣服。皇上，这老四的媳妇也不是一无是处啊，臣妾觉得挺好。嗯，不错不错，这人聪明，还会跳舞，生的孩子又讨喜，这个女人还真有一套啊。皇上，臣妾想让元儿经常来作伴，可以吗？当然可以了，你是后宫之主，你想做什么不用跟朕商量的。皇上轻轻地拍了拍皇后的手，说话间温源已经换了一身火红的衣服出来了。温源跳完了，比赛也就结束了，齐国赢了，不过还是促成了很多对青年男女，一场百花宴圆满地结束了。皇上龙颜大悦，给温源赏赐了很多的东西，最难能可贵的是让温源可以经常在皇宫里走动，因为皇后需要温源，百花公主也需要温源。父皇，最近江北一带开始旱灾，应该及早的采取措施，不能让旱灾去蔓延了。是啊，皇上，这次的旱灾来势汹汹，必须要趁早控制啊。管理江北的老臣张阁老也站了出来。叶爱卿怎么看呢？皇上问叶相。臣以为旱灾刚刚发生的时候就应该引水到旱区，有了水就可以控制旱情了。儿臣认为我们可以在引水的同时请巫师来做法求雨。太子也站了出来。郡亲王你怎么看呢？哦，儿臣以为应该先让人去再去看看情况，然后根据实际情况再做决定。好，朕也觉得应该先到实地去考察一下，看看具体是什么情况再做决定。那这次由谁去灾区看看呢？那就由臣去吧。站出来的人是王侍郎，他主管农部。好，那就由王侍郎去，具体有什么要求可以直接上奏给郡亲王，这事情就由郡亲王全权负责。父皇，这赈灾的事情一直都是由儿臣在做，这次为何父皇要交给四弟了？这对儿臣是不信任吗？太子，你是在质疑朕吗？皇上的脸一下子就拉了下来，整个朝堂上的气氛就紧张了起来。太子本来是想争取一下自己的地位，可是没有想到老皇上一下子就翻脸了，他吓得扑通一声就跪了下来。父皇，他开始磕头。父皇，太子殿下也是为了国家的社稷，可能一时间言语有所冲动，还请父皇不要计较。慕容文德看了太子一眼，替他求情。嗯，朕还没有老眼昏花呢，起来吧。谢父皇。好了，今天的事情就这样吧，退朝吧。老四，你到御书房来一下。还有王侍郎。慕容文德和王侍郎到了老皇上的御书房里，他已经坐在那里等着了。坐吧。要谈事情也不能让两个人一直都站着。谢皇上。两个人就坐到了皇上的下手。关于江北旱灾的问题，朕想听听你们还有什么看法。在以前这个时候，太子就会让动用国库开仓放粮，然后他从中得到一大笔的好处，可是如果是先观察了情况再来定夺的话，会不会太迟了？禀父皇，现在是旱灾初期，王侍郎的话要来回十天的时间，加上在实地考察，一个月足矣。我们也可以在这期间备好粮食和财物，要用的时候我们就可以马上运出去。郡亲王说得很好，下官这就去收拾一下，明天就出发了。王侍郎是个清官，一直都被排挤着，特别是太子要贪污的时候，
总是觉得王侍郎碍手碍脚的，所以他虽然是个侍郎，却没有什么权利。好，那这件事情就全都交给郡亲王了，朕就等你们的好消息。听了慕容文德的话，皇上觉得还比较满意。皇上又说了一些关心王侍郎之类的话，不过都已经没有什么重要的了。最后慕容文德和王侍郎就一起离开了御书房。王侍郎辛苦了。郡亲王言重了，这本就是微臣的职责所在呀。王侍郎也没有多话，跟慕容文德告辞了之后就匆匆地离开了。慕容文德也准备回府了，可是走到门口的时候却被太监给叫住了。郡亲王留步。一个40岁左右的太监跑了过来，慕容文德认识，是百花公主的太监总管张山。什么事啊？郡亲王，这是百花公主，说是明儿到皇宫一叙。哦，好的，那本王就先告辞了。慕容文德大步的就来到了玉兰院，瑞哥已经等在了门口。爹爹。瑞哥，今天淘气了没有啊？没有，我可乖了，还帮着带妹妹呢。瑞哥可自豪了。嗯，是很乖，一会儿爹爹带你去骑马。慕容文德抱着瑞哥就进了屋，已经摆好了饭菜了，一桌子热气腾腾的饭菜，让慕容文德的肚子都饿了。来吃吧，今天我做了点开胃的菜。这些事情就让初雨做就好了。慕容文德心疼地看着温源。你是我的老公啊，我当然要做给你吃，如果你不是我老公了，我就不做了。慕容文德一听，那自己可要加油了，不能让其他的人把温源给抢了去，这样的待遇只能他有。元儿，今天百花公主给了帖子，让你明天带着孩子进宫，你要是不想去，我就帮你回了。慕容文德怕自己的姑姑欺负温源。哦，可能是面膜没有了，明天我给他送去。什么？什么面？什么膜？就是女人用的敷脸的东西，女人是需要保养的，我做了一些东西，正好是他们需要的，明天我去再给皇后带一点。哦，我还怕他们欺负你呢，原来你都搞定了。慕容文德觉得温源真是太了不起了，有这样的贤内助，哪里还需要其他的女人？这不也是为了你吗？我说我什么都不要，可是你的心我是知道的。温源知道慕容文德想给自己和孩子最好的，就算是他不去争，如果太子当了皇帝，也一样没有他的好日子过。当年被打下悬崖失忆，和后来在军队被陷害的事情，他的心里已经有了计较。他要做什么，他就会尽力去帮助他。嗯，元儿，你真好。一顿饭吃得嘻嘻哈哈的，睡哥人小鬼大，想去骑马，就一个劲儿地给娘亲拍马屁。一会儿吃了饭，我带着瑞哥去骑马，他都已经三岁了，该上马了。他才三岁，骑什么马呀，别摔着了。没事的，我从小就在马背上长大的，刚学会走路，父皇就带我骑马了。慕容文德笑嘻嘻地给儿子求情。是啊，娘亲，我已经是三岁大的孩子了，你以为我还是妹妹那么小的娃娃吗？温源禁不住父子两个人的软磨硬泡，最后答应了。清晨起床，收拾妥当了，就准备出门了。他出门就看到了穿着黑色朝服的慕容文德正在等着他。王爷，你还没有上朝吗？平时慕容文德早早的就走了。我等你。温源先去了皇后的慈宁宫，把给皇后准备的东西先送了过去。哎呦，这瑞哥又长高了，还在睡觉呢。来，本宫抱吧。皇奶奶。这一说话，瑞哥就醒了。哎呦，本宫的心肝啊，你都多久没有来了，想死奶奶了。母后，这是给您带的面膜和擦手霜，还有这个是指甲油。哎呦，元儿啊，你可真是本宫的贵人，自从用了你给的面霜之后，皇上天天都来，说是本宫回到了18岁呢。有效果就更好了，继续用吧，母后现在还真的就跟18岁一样的呢。那就麻烦你要经常给本宫送面膜来了。两个人正说着，门口就有太监来了。见过皇后娘娘。张山，是不是百花已经等不及了？是。啊，
本宫和元儿一起过去吧，今天就在百花公主那里用膳了。皇后让人抱着瑞哥跟着温元就到了百花宫。这丫头倒是个拎得清的，知道要先到嫂嫂那里去。百花公主今天请了元儿来可是有什么好事啊？也没有什么啦，就是本宫的面膜用完了。温元，你跟本宫带了什么好东西没有啊？百花公主，你也等不及了吧，来，本宫也来看看有什么好东西。打开了那个大的箱子，里有百花公主需要的面膜，其他的都跟皇后是一样的。这个是指甲油，用一次可以管好几天的，就不用每天都抹了，而且还可以画不同的花色，这里有样板，看看需要哪一种，我给你们画。指甲都可以做得这么漂亮？百花公主看了一下，就选了红色加上一根金线的款式。温元就开始给百花公主做起了指甲。皇嫂，你看漂亮吗？当然漂亮了，来把本宫的孙儿抱着，本宫也要做一个。皇后看得心痒痒的，就把瑞哥塞给了百花公主，自己坐在了温元的面前。百花公主刚才的注意力一直都在温元的身上，并没有注意到瑞哥。这个时候看到了瑞哥，马上就喜欢上了。他已经都30多岁了，也没有一个孩子，所以对孩子是特别的喜欢。哎呦，这个小不点儿怎么可以这么漂亮啊？你是谁啊？本宫啊，是你的姑奶奶呀。你不是姑奶奶。为什么呀？你比我娘亲还漂亮，怎么可能是姑奶奶呢？切！皇后和百花公主都笑了起来。哎呦，这个马屁拍的，百花公主的心里这个舒坦呢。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，男子汉说话是算数的。瑞哥拍着自己的小胸脯，这下直接在百花宫里圈粉了。皇后的指甲也做完了，美的都不知道姓什么了。百花，今天有客人啊。驸马爷下了朝就回来了。驸马爷，下朝了吗？百花公主跟驸马爷打了个招呼，还是抱着瑞哥不放手。这个是郡亲王的儿子？叔叔好。不是叔叔，是姑爷爷了。姑爷爷好。嘿，这孩子太可爱了，来，姑爷爷抱抱。皇上驾到，迎驾。这下了朝都跑到百花宫里来了，皇上的身边带着的人就是慕容文德。皇爷爷。瑞哥马上就跟皇上打了个招呼。哎呦，哈哈哈哈，朕的乖孙。皇上看到了瑞哥就张开了双臂。爹爹。慕容文德从皇上的手里接过了瑞哥。皇爷爷你好威武呀。从皇上的怀抱里出来了，总是觉得有点对不起他，瑞哥就开始给皇上拍马屁了。真的吗？皇爷爷哪里威武了？皇爷爷的帽子威武，皇爷爷的眉毛威武，皇爷爷浑身都威武。瑞哥说着，脸上还带着萌萌的笑容。这可是最厉害的武器，连皇上都被萌得不知道东西南北了。百花宫里欢声笑语的，皇上皇后都在这里用膳，大家都非常的开心，母子俩又得到了很多的赏赐。温元带着瑞哥跟着慕容文德上了马车，瑞哥已经又睡着了，慕容文德才凑了过去，在温元的脸上亲了一口。元儿，真是想死你了。才多久啊？从早上分手到现在下午，他就想死了，这嘴巴真甜，跟他儿子一样。度日如年啊，元儿，我现在真的是每时每刻都想在你的身边。慕容文德说的是真话。好了，不要给我灌迷魂药了，你儿子跟你一个样。温元也凑了过去，在他的脸上亲了一下。王爷，我们是不是要准备减员了？不用，本王去想想办法。慕容文德的脸上没有表现出来，不过他的心里却很烦躁。养自己的军队是需要很大一笔的开销，现在太子盯得太紧了，很多的财源都已经被太子发现了，正在切断。如果没有了钱，那就只能减员，那么他的势力必然就要受到威胁。可是公然的向人要钱也是不现实的，很有可能就会把自己的实力给暴露了。慕容文德很晚了都还在书房里，他没有个头绪。温元等了很久，孩子都已经睡着了，
慕容文德还没有回到玉兰院，他就做了一碗酸奶，来到了慕容文德的书房里。门口的穆七穆八看了温元一眼，对他行了个礼。王爷在里面吗？温元故意地问道。在，晚饭都没有吃。王爷担心的事情，他们也很担心。不过王爷万一病倒了，他们就更担心了。好，温元端着酸奶就进去了。王爷，你还在忙吗？可是慕容文德太专心了，并没有听到温元进去了。王爷，你在想什么呢？你来做什么？这晚上冷飕飕的。你还没有吃饭呢，想吃什么我去给你做，先把酸奶喝了吧。我呀，想吃你。慕容文德抱着温元，在他的脖子上亲了一下。我你随时都可以吃的，不过这人是铁，饭是钢，你必须要吃饭。我去给你做饺子吧，你最喜欢吃的，你等我啊。温元说着就走了。慕容文德想说自己不吃的，可是肚子这个时候却觉得特别的饿。温元的动作很快，他把饺子端了上来，看着慕容文德吃。王爷，是遇到了什么烦心的事情吗？有点儿。可以给我说说，虽然我也帮不上你什么忙，不过可以倾听一下，你的心里也就不用一直都憋着了。就是经费，太子最近把我很多的财源都给断了，他是在故意的挑衅我，现在手里有点紧。经费有问题，这个你就应该来找我呀，我有钱。温元说着就从系统里把自己的银票都拿了出来。8000万两。是啊，如果你需要的话我还可以给你拿。够了够了，每个月也就几万两，这可以用很长一段时间了。不过元儿，你哪里来的这么多钱呢？太子不是把你的财路给断了吗？我又拿回来了，他拿去也没有什么用，就卖给我了。他卖给你了？他是认识你的，怎么可能卖给你呢？当然不是我出面啦，是有人出面去买了，不过现在都是我的了，你就放心的用吧，要钱就跟我说一下就好了。把饺子吃完。慕容文德，以后不管有什么事情都不能瞒着我，否则我就会让你永远都见不到我。是是，元儿说了算。慕容文德开心极了，自己的军队不用裁员了，他也可以好好的对付太子了。当穆一知道有钱了的时候，简直都要跳到房顶上去了，那些都是他的兄弟，如果裁员了还真不知道去什么地方。文德，你如果想增强你部队的装备，我这里有几个图片，你可以做一些这样的东西，以后上战场的话胜算会很大的。是什么？手枪，就是用手拿着朝敌人射击的，比剑可要快多了，也便于携带，看得懂吗？等我看看。一个时辰过去了。元儿，我看懂了。那就找人制作吧，然后我可以教你们怎么使用。虽然温元不懂怎么制作，不过他可是军训过的人，开枪还是会的。好，我马上找最好的铁匠制作。对了，元儿，这个可不能让其他人知道了。这个你不应该给我说，应该给铁匠说。嗯，这个一定要保密。慕容文德拿着图纸就去找穆巴来，在这方面穆巴是比较厉害的。温元，你说本宫是怎么回事啊？所有的太医都给本宫诊了脉，说是没有问题，可是本宫就是不能怀个孩子。百花公主又把温元请进了百花宫，温元都已经生了两个孩子了，让百花公主很是羡慕。那我给公主看看。温元是不会看病，不过他的系统里有一个仪器。温元，你会看病？只是懂一点，并不是很多。温元让百花公主把手伸过来，她用手把脉，系统已经接收到了百花公主的信息。身体没有什么毛病，只是性格太急躁了，导致内分泌紊乱，需要吃一些调节内分泌的药就可以了，处方如下。系统已经确定了百花公主的病，然后把处方都给开了出来。公主，你的身体很正常的，只是你的小日子是不是不准时啊？是啊，不是提前就是拖后。百花公主觉得温元挺神的。哦，公主要尽量的不要生气，对人要平和，生气最容易伤身了。我给公主开了一个方子吧，你吃几服药看看。温元就照着系统里给的方子写了出来。太好了，本宫一定照着做。如果本宫有了孩子，
温源，你就是头号功臣。百花公主对温源非常的信任了，如果不是她拦着，驸马爷都准备把那些妾室给休了。现在驸马爷的眼里只有百花公主，把她宠得都要上天了。温源，以后有人欺负你的话就跟本宫说，在这里除了皇兄本宫不敢惹，其他的本宫都不怕。行，以后就靠着百花公主了，有人欺负我，我就说是百花公主罩着的。温源也开起了玩笑，他就说耿直的人是最好相处的，没有什么心机，百花公主就是这样的人。今天得了几个好吃的甜品，你来尝尝。好、哦、那我看看。蛋挞？温源惊呼，这个可是不好做的。尝了一口，非常的酥脆，他把自己咬过的递给了慕容文德，慕容文德张嘴就吃了，觉得这个东西还真好吃。你不嫌弃我啊？不嫌弃啊，你是我妻，怎么可能嫌弃你呢？对了，这个惠公主已经入宫请旨了，准备嫁给我。惠公主？慕容文德，你能不能少惹一点桃花呀，我很累的，她可是我的死对头。不过我拒绝了。你拒绝了？那父皇会怎么想你啊？是不是会觉得你不听话？温源担心地看着慕容文德。不会，现在不是江北灾情有点严重吗？我的事情很多，父皇也知道我不想再娶了，也就没有强迫我把那个惠公主赐给了太子了。慕容文德嘿嘿地笑着，他就跟一个要糖吃的孩子一样。我是不是很棒啊？你该给我什么奖励？慕容文德把温源拉进了自己的怀里。那就亲一个吧。温源凑了过去，在慕容文德的脸上亲了一口。不行，这个不行，太敷衍了。慕容文德扣住了温源的后脑勺，吻上了他的红唇，他的味道太可口了，慕容文德怎么吃都吃不够。太子可以娶惠公主，非常的得意，这娶了惠公主就变相的得到了楚国的支持，只有老四那个傻子才会拒绝。在朝堂之上，太子觉得自己是神清气爽，看着慕容文德就跟看一个笑话一样。老四啊，这个惠公主虽然在楚国不算什么，可是却是楚国的脸，如果在齐国发生了什么事情的话，楚国肯定不会坐视不管的。那就恭喜皇兄得到如此大的势力，那以后你的地位可就不可撼动了。太子就不明白了，皇上一直都很偏心于慕容文德，也一直都有给他巩固势力的意思，可是这个老四是不是有点傻？老四，你不会是为了一个女人就放弃了一切吧？听说你已经拒绝父皇跟你安排好的几个女人了。皇兄，你的好奇心很重啊。哼。太子从鼻子里哼了一声，这个时候皇上来了，大家都安静了下来。有事启奏。臣有事启奏。叶相就站了出来。叶爱卿何事啊？启禀皇上，这江北的旱情已经开始蔓延了，可是王侍郎还没有回京，这是不是应该再派一个人去查看一下呀？王侍郎已经有奏折上来了，说这次的旱灾是人为的。啊，人为的？人为的怎么可能啊？朝堂里的人都很奇怪，旱灾不是因为没有下雨吗？神哪有那么大的本事呢？郡亲王，你给大家解释一下。皇上让小德子把奏折递给了慕容文德。父皇，王侍郎之前已经送来了好几份奏折，都到哪里去了？这已经是加急的第四份了。什么？之前还有？朕怎么没有收到呢？皇上的脸就变了，太子急忙地站了出来。父皇，之前的奏折并没有说些什么，所以儿臣没有往上禀报啊。荒唐，这都是加急的第四份奏折了，皇兄还说是没有什么重要的事情。慕容文德把奏折拿起来就跟大家宣读起来，原来是江北的墨家霸占着很多的良田，只要是产量好的，墨家就会霸占，然后把所有人给撵出去，有的聪明的逃得快一点可以活命，还有的很执着的要讨回自己的土地，就被墨家的人给弄死了，一时间弄得人心惶惶的，
很多的人都逃了出来，土地就荒芜了。而墨家也因为找不到人耕种，让大片的土地空在那里，而赋税还是在原有人的头上。所有的人听到了都是义愤填膺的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，怎么还有这样的人？而大家心知肚明的就是这个墨家是太子的人，所以太子才会把奏折给截了。可是他没有想到还是有漏网之鱼，这份奏折来的真不是时候。一个小小的墨家就可以在江北兴风作浪。父皇你请息怒，请息怒。墨家是太子妃的娘家，本来是在京城的，不过这个墨家是跟太子妃沾亲带故的，而且会给太子很多的好处，所以太子就一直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太子，这件事你怎么说？父皇，儿臣真的不知道啊，墨家在江北做的事情这么远，儿臣有失监察，请父皇给儿臣一个机会，一定去把墨家给收拾了。太子一个劲儿的磕头。皇兄，你这次去的话是去惩罚墨家呢，还是去给王侍郎一个好看啊？一直都不怎么说话的慕容文清这个时候说了一句。江北的灾情慕容文清正好看到了，他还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现在知道了，对自己的皇兄很是失望。十三弟，你怎么可以这样跟本宫说？父皇，儿臣只是就事论事嘛，这件事本来是让郡亲王去处理的，现在还是由郡亲王去办理吧，如果墨家有什么异议，杀。这次的灾情那么严重，有很多的灾民都跑到了京城，影响非常的大。对了，穆爱卿，你有什么看法？微臣没有什么看法，该怎么处置就怎么处置。那个江北的墨家可是你的旁系，敢如此的为非作歹，你的责任也是不少的。等把江北的事情处理了，再找你算账。皇上狠狠地瞪了莫太福一眼，莫太福觉得自己的脖子上都是冷嗖嗖的了。十三，你刚才在朝堂之上什么意思啊？慕容文德其实也不喜欢慕容文清，他一直都对温源念念不忘的，让慕容文德很是忌讳。不过刚才在朝堂之上好像还帮了自己一把。没有什么意思，我不是已经说了吗，只是就事论事，并不是要帮你啊。那我还是谢谢你了。两个人都是心照不宣的，所以也就没有再说下去的必要了。回到了王府，慕容文德就收拾了一下，准备去江北了。不过他有点放心不下温源，想了一下他就到了玉兰院。王爷，还没有到吃饭的时间，怎么就来了？温源看着慕容文德就觉得特别的开心。元儿，我要去江北一段时间了，去处理灾情，你带孩子要注意防范，我已经把木七和木八给你留下来了。只有初春夏秋冬和黄莺，慕容文德觉得还是不够安全。王爷，你出去怎么可以把木七木八给我留下呢？我在这里没事的，你出去肯定有人对你不轨，你要多带点人才好。温源一听慕容文德要给自己再留两个人，他就不答应了。在温源的坚持下，慕容文德只能把木七和木八都给带走了。娘娘，吃饭了。朱雨乐呵呵地跑了进来。今天是不是又做了什么新的菜品啊？啊，王妃你好聪明啊，我今天做了个泡肉皮，娘娘不是说肉皮吃了是美容的吗，我就把肉皮都给存着了，今天都给拿出来做了个泡肉皮，觉得还挺好吃的。初雨是把泡鸡脚改进了一下。哦，那好，我们去尝尝。娘亲，这个好吃。水哥，你是不是该减肥了？你看你胖的。娘亲，你不爱我了吗？瑞哥一听要让他减肥，立刻就摆出了一副可怜巴巴的模样。算了算了，反正你还小，长大了爱美了就知道了。温源也只是说着吓唬他的，孩子才三岁，胖点还挺可爱的。娘亲最好了。温源把他抱上了椅子，让黄英等人坐了下来，就开始吃饭了。慕容文德在的时候，丫头们是没有上桌的，只有他不在了，这一屋子的人才可以都在一起吃饭。气氛很是融洽，初雨做了好几个新的菜品，都
都得到了大家的认可，他的心里美滋滋的。百花公主急急地召见温元进宫，说是要有要紧的事情。到了百花宫里，却发现皇后和驸马爷都在。臣妾见过皇后，见过百花公主，见过驸马爷。温元恭恭敬敬地给几位大咖行了礼。啊，好了好了，不要多礼了，来坐到本宫的身边来。百花公主对着温元招手，温元也就很自然地坐了过去。他看了百花公主的脸一下，百花公主本来就很漂亮，只是皮肤是混合性的，总是会出油，影响了她的妆容。用了温元的面膜之后，出油的状况改变了，皮肤好得跟豆腐一样。你盯着本宫看什么？以前就知道百花公主很美，这几天不见越发的美了。切，也是个会贫嘴的。温元说的是实话呀。驸马爷急忙附和着。百花公主急急地召见我是什么事情啊？啊，有一件很大的喜事要跟你说一下。是什么事情啊？让百花公主如此的开心，说出来让我也开心一下。本宫怀孕了。真的呀？温元这下也很惊讶，他也没有想到系统里的东西真的太灵了，居然这么快就让百花公主怀孕了，这也才三个多月吧。是啊，刚才御医给本宫确诊了，所以就急忙的让你进来分享一下。太开心了，太开心了，恭喜百花公主，恭喜驸马爷。不要太拘束了，我们都成了朋友了。驸马爷，现在我们也要有孩子了，是不是该给温元奖赏点什么呀？百花公主居然对驸马爷撒娇了。哈哈，好好好，你说什么就是什么了。驸马爷笑呵呵地答应了。百花公主对着温元眨了眨眼睛，因为温元曾经说过会撒娇的女人命是最好的，温元也笑了笑，百花公主是孺子可教也。这次进了宫里，温元还给他们带了一些面膜和面霜，当然得到的更多，皇后和百花公主都给了他赏了很多东西，整整一个马车的东西。王妃，皇宫里来人，邀请你去一趟。是怎么了？这忽然的让自己去皇宫，温元的心里一哆嗦，不会是慕容文德出了什么事情吧？温元急忙梳洗打扮了一番，换上了宫服，就跟着来传话的公公走了。到了慈宁宫，百花公主也在。温元，你可想死本宫了，好久都没有看到你了。温元见过公主。不要太生分了，走，我们去找皇嫂。皇后正喝着茶，身边还有几个后宫的嫔妃。最左手的那个妖艳美丽的女子就是当朝的贵妃上官爵。皇嫂，我们来了。温元给各宫的嫔妃行了礼，也就在百花公主的身边坐下了。姐姐，这位就是郡王妃？是啊，她可是个机灵鬼，讨得大家的欢心。啊，难怪姐姐喜欢，这丫头看着是很伶俐呢。元儿啊，今天带了什么东西来了吗？温元脸一红，听到要进宫了，心里只想着慕容文德的事情，把带东西给皇后的事情给忘了。启禀母后，来的时候说是皇上急召，并没有准备。哦，是这样啊，那就下次吧，反正你送给本宫的面膜还没用完呢。皇后故意地把手摸在了脸上。皇后娘娘，是觉得您的皮肤是越来越好了，正要讨教保养的秘诀呢。哦，最近啊，郡王妃手里有一批好货，数量有限的，本宫都经常的断货。温元一愣，皇后的面膜都是自己送给她的，她怎么说成了买的？看了皇后一眼，皇后也给她使了个眼色，温元明白了，皇后是体恤自己，那面膜做起来的确比较费事，不过有系统了还是比较快的，皇后是想让自己卖给这些嫔妃，嫔妃都有钱，赚一笔也是好的。哈，真的吗？那我们也想买一些呢，郡王妃可以割爱吗？那面膜可是一两银子一张呢，你们舍不舍得呀？好嘛，皇后连价钱都给定好了，只要效果好，这点钱算什么呀？哦，那好呀，你们都需要多少给我一个数，下次进皇宫的时候就可以给你们带来。本宫要20片先试试。上官爵可是个聪明的，虽然皇后力荐，不过他还没有看到效果，所以只先试试。本宫要10片。本宫要15片。其他的妃嫔也都抱着先试试的想法了。我已经把各位的皮肤性质记了下来，会给你们分配不同的面膜，
三日后我再进宫，你们可以到母后这里来拿。好的。又闲聊了几句，上官贵妃带着那些人就先走了。慈宁宫里也就只有百花公主、皇后和温元了。谢谢母后给我带的财运。元儿，这些不算什么的，你的那些好东西母后都会帮你变成钱的。现在文德也需要钱。对啊，下一次的时候啊，你可以多带一些东西来，我们都给你推销出去。公主的肚子都已经看得出来了，最近胃口可好？哎呦，就是没有什么胃口，吃什么都觉得不好吃，嘴巴里淡淡的。那有没有特别想吃的东西啊？本宫想吃一种特别有味道的东西，本宫的牙齿痒痒的，想咬什么东西？百花公主，那我到母后的小厨房给你做一道菜吧，看看能不能合你的胃口。温元到了皇后的小厨房里，让人准备了排骨和一些配菜，就开始动手做了起来。皇嫂，元儿还会做菜啊？不知道啊，本宫以为她只会做化妆品呢。皇后伸长了脖子看着，温元在里边很麻利地把排骨给焯了，黄英帮忙把菜给洗干净切好了。温元就把油放进了锅里，放了很多的调料，开始炒了起来。皇嫂，好香啊。走，我们回去换件衣服等等，本宫感觉呀，会有惊喜。好。百花公主就跟着皇后离开了小厨房，等着温元带着端着菜的宫女进来的时候，皇后和百花公主都已经等在那里了。皇后打扮得非常的漂亮，温元也有点没明白，皇后吃个饭打扮得那么漂亮做什么呢？皇后宫里在做什么好吃的呀？这香味可真是让人垂涎啊。皇上这个时候走了进来。臣妾见过皇上。百花见过皇兄。晨曦见过皇上。免礼，就知道皇后这里会有好东西。来来来，都入座吧。是。三个人都坐了下来。老皇上伸出了筷子，吃了一口干锅的排骨，味道辣辣的，香香的，老皇上的汗水就下来了。皇上，这个味道怎么样啊？皇后看着皇上脸也红了，汗水也出来了，心里有点担心。刚才闻着味道觉得很香，出于对温元的信任，所以皇后就让人去把皇上给请了过来。不过看着皇上的这个样子，好像很难受，皇后就有点紧张。哇，这个菜是谁做的呀？不错，很好吃，赏这个厨师，你们也吃。皇上看着三个女人都看着自己，他就赏赐了大家。百花公主早就想吃了，听了皇上的话，急不可待地拿起了筷子就吃了起来。皇后也松了口气，真怕自己弄巧成拙，要是皇上怪罪下来，她还准备帮着温元应付，见皇上喜欢了，她才吃了起来。哎呦，温元，你做的菜也太好吃了，本宫特别的喜欢。这菜是郡王妃做的。启禀皇上，这菜正是郡王妃所做，本来是百花公主的胃口不好，元儿给她做了些开胃的菜，可是臣妾闻着觉得特别的香，所以……皇后见百花公主已经说漏嘴了，也就只能把事情都说了出来。哈哈哈，总算是知道为什么郡亲王会如此的宝贝她的王妃了，原来郡王妃是个多才多艺的女子啊。多谢父皇的夸奖。好，吃吧，吃吧。老皇上也喜欢上了这个味道，虽然辣，可是却很爽。回到了王府，派去打探的人回来已经有了慕容文德的下落，说是王爷正在朝着豫州行进，估计马上就会到豫州了。知道了慕容文德的下落，温元稍微有点放心了。慕容文德千辛万苦地到了豫州，慕容文清已经在豫州的州府里等着他了。文清，四哥，辛苦了。郡亲王，属下没有及时地去迎接你，请您责罚。豫州的守备王刚跪了下去，慕容文德受到了袭击的事情并没有声张，都是要到豫州了，豫州的守备才发现，出去跟一堆的黑衣人打了一番，才把慕容文德接进了豫州。王守备请起。你也是不知道，不过如果不是你及时派人出手，可能我们还要晚两天才可以进来。十三，父皇已经知道了。对啊，父皇早就知道了，他只是没有借口让人来查看，正好太子参奏说你想在豫州起兵造反，
所以父皇就让我过来查看一下。哼，他还真会颠倒黑白啊。对啊，太子参奏你本来是想自己来的，可是父皇却让我来，看样子父皇并没有相信他。是啊，父皇还没有老糊涂。老十三，你帮我做一件事情，去看看肃州的情况，我现在暂时不能动。好，我马上就派人去。不过四哥，如果太子倒了，可还有二皇兄呢，他跟太子是一伙的。好，我知道。二皇兄虽然表面上是投奔太子，其实他也是有野心的。太子如果倒了，他肯定会自立门户。在朝廷之上，他的人也并不比太子的少。嗯，四哥，我虽然对皇位不是很看重，可是太子却已经触碰到我的底线了。慕容文清本来也是一个闲散的王爷，他一直都保持着中立，可是现在他不得不站在慕容文德的这一边。谢谢你。慕容文德拉着慕容文清的手，他的心里对慕容文清还有一些嫉妒，他多好呀，可以什么都不考虑，自己呢，已经被逼到了这样的境地，就算是放弃皇位，那个人一样的不会放过自己，就连自己的父皇也是在推波助澜，父皇的心思还是很难琢磨。慕容文德回到了京城，首先就去了皇宫。参见父皇。平身吧。郡亲王，最近是到什么地方去了？启禀父皇，儿臣追杀刺客的时候不小心中了埋伏，所以受了重伤，被人救起来，养了一段时间的伤。为了躲避刺客的追杀，儿臣一路朝北走的，到了渝州跟十三弟会合了，所以现在才回来，让父皇担心了。慕容文德一直都说是刺客，并没有指向什么人。哦，人没事就好。人没事就好啊，来坐下说话。谢父皇。文德呀，你这次可是受苦了，那些刺客已经被太子派人给剿灭了，你也不用太担心了。哦，已经被太子殿下给剿灭了，那真是太好了，这些刺客简直就是丧心病狂的，对儿臣是一路的追杀。这些刺客的确该杀，不过文德，你对这次的刺客有什么看法？觉得是什么人在后面捣鬼呢？儿臣的看法就是，这些刺客肯定是江湖上的人，想要趁机闹腾一下，具体是什么目的，还需要调查。不过父皇，儿臣这次没有什么事情，已经是万幸了，只是想着给家人报报平安，其他的暂时还没有想过。那一会儿去你母后那里请个安就回去吧。谢父皇。慕容文德喜滋滋的就走了，看着慕容文德的背影，皇上把小德子喊到了自己的身边。小德子，你看郡亲王真的是不想追究这次刺客的意图吗？喂，皇上，小的什么都不知道啊，郡亲王的心思又岂能是奴才可以揣摩的？小德子很圆滑地回答着。哼，你个老不死的，朕问你的话你还推三阻四的，说。皇上笑着骂小德子。回皇上，郡亲王宅心仁厚，就算心里知道什么，可能也不愿意去计较吧。嗯，他倒是这个懂理的，不过小德子，按令下去，这件事情一定要彻查。查。皇上今天是去哪里休息呀？去哪里？小德子，你说去哪里？皇上已经很久没有去贵妃处了，奴才听说贵妃最近做了些拿手的菜，可以去尝尝。小德子拿了人的钱财，肯定是要帮人办事的。哦，贵妃也有新鲜的菜品了？是啊，那皇上要不要去看看呢？好，摆驾。摆驾千禧宫。启禀皇后，皇上去了千禧宫。哦，知道了。皇后看着桌上已经备好的菜，完全的没有了胃口。娘娘，我们是不是可以到郡王妃那里去寻摸几个菜谱，可以让皇上经常的换换口味？这些都是皇上曾经最爱吃的，可是现在都已经入不了他的口了。唉。娘娘，您现在是越来越年轻漂亮了，皇上来的次数也多了，如果我们再把皇上的胃抓住了，何愁皇上不流连忘返呢？
皇后想了一下，好像是那么回事。自从用了温源的面膜，自己的皮肤好了很多，皇上也都曾经称赞过。如果跟着温源学一些新鲜菜品，应该可以让皇上看自己的时间更多。皇后，好像听说贵妃娘娘一直都在找寻怀孕的良药，您看要不要？不需要的，上官家的女儿，皇上是不可能让她怀孕的，她就是找了神仙都没有用，我们就不用再费心思了。上官家里已经是权力滔天了，如果再有孩子的话，那可是皇家要避讳的。玉珠虽然不是很懂，不过皇后都说了不用管，那肯定就是不用管的。皇后看着温柔贤淑，可是能够一直得到皇上的尊重，那也不是一个头脑简单的人可以做到的。慕容文德倒是来看了皇后，不过心里想着温源，也没有多待就走了。娘娘娘娘，王爷回来了，都已经出宫了。这慕容文德刚刚出了宫门，就有人回到了温源的院子里禀报了。慕容文德骑着马回到了王府，一眼就看到了温源在门口。他好瘦啊，肯定是在担心自己吃不好睡不好的。慕容文德下了马，目中无人地走到了温源的面前。王妃，你还好吗？王爷，你回来了。啊，走，我们回去。温源已经让黄英等人准备好了饭菜，慕容文德却急着想做点其他的事情。不行，先吃了饭再说，都已经过了饭点了。吃了饭，我查一下你身上的伤怎么样了。温源拉下了脸，这个时候就不能由着他了。慕容文德没有办法，只能先吃着饭。源儿，我都已经很久没有吃肉了，你就忍心啊？慕容文德很快就吃了饭，拉着温源就让他给自己检查伤势，脱下了衣服，那精壮的上身有着新的伤痕，虽然已经结痂了，也可以想到当时有多深的伤口。疼吗？温源轻轻地抚摸着伤口。疼，你吹吹。慕容文德撒娇着说。温源凑过去，用嘴巴轻轻地吹着伤口，把他本来就旺盛的火添了一把柴火。慕容文德翻身就把温源压在了身下。文德，你受苦了，你这些天都是怎么过的呀？想知道啊？没问题，等我吃饱了就告诉你。慕容文德坏坏地笑着，埋进了自己的头，贪婪地嗅着属于温源的味道。源儿，好想你，好想你啊。慕容文德在家里休息了两天，都陪在温源的身边，可儿已经会走路了，摇摇晃晃的，看得慕容文德心里发慌，他一直跟在可儿的后面，怕他摔了。爹！可儿回头看到自己的爹，小脸一下子就笑了。可儿，来爹爹这里。慕容文德蹲下身子，张开了怀抱，可儿一阵的冲锋就到了慕容文德的怀里。可儿，想不想爹爹？想。可儿甜甜地说着。真是爹爹的乖宝贝。抱着可儿，慕容文德把她举得高高的，弄得可儿笑得非常的开心。瑞哥已经开始学习了，有专门的启蒙老师教他读书写字，白天几乎都在学堂里，没有时间回来，可儿就一个人霸占着慕容文德。好了，可儿要喝奶了，奶妈带她下去。温源忙完了过来，看着父女俩人亲热的样子就好笑。爹爹，你带我去吧。小姐，跟奴婢去吧。可儿，你先去吧，一会儿爹爹来接你。慕容文德说得很是悲壮，就这离开一会儿，两个人好像都要流眼泪了。你们俩是要演苦情戏吗？都给我收敛一点。温源瞪了父女俩一眼，可儿乖乖地跟着奶妈去喝奶了。慕容文德乖巧地走到了温源的身边，帮他按摩着肩膀。源儿，辛苦了，为夫给你按摩按摩。好了，不要拍马屁了，你说吧，有什么事情啊？源儿，我们去屋里谈。慕容文德拉着温源就进了屋里。谈什么？你能谈什么呀？谈谈我们的未来。慕容文德把温源抱上了床，刚把头埋了进去，就有人在外面喊了。王爷，娘娘，小姐已经喝完了奶，一个劲儿的要找王爷。温源急忙把慕容文德推到了一旁，把衣服整理了一下。进来吧。爹，娘。可儿说的话还不多，他一进门就扑向了慕容文德。
可儿，你这么快就把奶喝完了，怎么不再玩玩啊？慕容文德看着自己的宝贝，说也不是，打也不是。爹，小东西软软的叫着慕容文德，叫得他的骨头都酥了。好好，爹爹陪你玩。你们两个人慢慢玩，我去看看厨房里的饭菜准备的怎么样了。什么？已经有人把惠州的事情查出来了，还有江北的赈灾粮食的去向也都查出来了。报，太子，我们私自增加赋税的事情也暴露了。去，把老二喊来，还有把谋士都给本宫喊来。对了，等一下散会了，把那个隐蔽的人也给本宫请来。太子想了一下，这个时候应该要用上自己的秘密武器了。太子，这次是郡亲王发现了我们上次袭击他的事情，所以对我们是要赶尽杀绝呀。哼，他想要赶尽杀绝可没有那么容易。你们想一个办法，把他误导，让父皇怀疑他要造反。大哥，老四最近做的事情都是父皇安排的，我们没有他的把柄啊。没有把柄可以制造把柄啊，老四一定要除掉，再不除掉的话，对我们的事业有很大的影响。太子对慕容文德很是忌讳，这个慕容文德的命真是太大了，几次都没有死，这一次一定要让父皇亲手杀了他。那我们怎么办呢？老四的势力大部分都在江南一带，我们想办法让江南一带的人闹事，然后我们就说是老四的人栽赃给他。这个倒是个好主意，不过要让皇上相信的话，还需要加一剂猛药啊。什么猛药？太子一听眼睛都亮了。楚国太子。好，你们就去办，要尽快的把事情处理好，要赶在老四给皇上汇报前期就把他给参了。有了主意，太子的心里也就稳当了，他让大家都走了，跟老二又说了一会儿话，最后慕容文宇走了，他才去见了他的秘密武器。刚才的办法你都听到了，觉得怎么样？太子殿下，你们商议的事情很不错，不过有一点要注意，就是郡亲王的亲信也很多，我们必须要避开他的耳目，可以制造一个假象。假象？什么假象？让郡亲王以为我们是要去堵漏洞，其实我们是要釜底抽薪。好啊，妙啊，还是你最厉害了啊。哈哈，马上本宫就去安排，你也先回去吧。太子听了谋士们的意见，就开始布局新的计划。这个时候的慕容文德和慕容文清也在商量着如何对付太子。你都已经查清楚了？是啊，太子真的是太可怕了，惠州和江北都已经被他控制了，江北的赈灾银两被他吞了有四成。这个太子真是丧心病狂，怪不得他一直都把赈灾的东西给扣押着，王侍郎干着急也没用啊。当时皇上虽然让慕容文德和王侍郎去查看灾情，可是到了最后发放赈灾粮食的时候，是用的太子的亲信张侍郎，那笔赈灾的银两还是落入了太子的手里。嗯，很好，他不这样做的话，怎么会让我们找到他的把柄呢？多谢了，以后有什么需要我的地方说一声就是了。四哥，我们现在是在一条线上的蚂蚱，你觉得我可以跟你分开吗？你的事就是我的事情，现在太子已经把我跟你画在了一起了。慕容文清苦笑着，他倒是一直都想中立，可是却不行，如果他不跟慕容文德合作的话，太子一样是要拉拢他。他看不惯太子的所作所为，倒是觉得慕容文德还不错，所以就干脆投靠了慕容文德。哦，你现在是完全被划分在我这边了，不过我听说太子最近好像是有行动了。慕容文德放了风出去，如果太子再没有什么行动的话，那才怪了。嗯，那我们那也开始行动吧。皇爷，你看我穿这件衣服好看吗？好看，一看就是个俊俏的后生。嗯，你也好看，走，我们上街了。去街上，温源不能带很多的人，
只是每次带一个，今天轮到了黄英。两个人从王府的后门出来，朝着玉兰居去了。玉兰居是温源开的一家化妆品店，他都没有想到玉兰居的生意会如此的火爆。每当看着那一沓一沓的银票的时候，心里说不出来的开心。哇，你们快看，那两个男人好帅啊，特别是那个穿着白衣服的，实在是好看，那皮肤比女人都还好。两个人走在路上，有很多的大嫂小媳妇都会停下来观看。哎，男人长得太好看了也不是件好事情，上个街都如此的麻烦。哎，这位小后生急急忙忙的是要去哪里啊？滚开。哦，这个长得也不错，大爷我都要了，都要了。嘿嘿，说吧，要多少钱？老子有的是钱。我们走。温源不想太惹人注意了，他拉着黄英就想从另外一个地方走，可是这个男人就跟他们较上劲儿了，让自己的手下把他拦住了，不让走。你们知道我是谁吗？我可是工部侍郎沈谦的小舅子，你们跟了我就可以吃香的喝辣的，在这条街上横着走都没有人管你们。是啊是啊，你们跟我们少爷回去，有的是福享。那些家丁把温源和黄英围在了中间。工部侍郎沈前，温源在心里记下了这个人，好像是太子的手下。哎呦，是工部侍郎的小舅子呀，真是没有看出来，不就是一个小小的工部侍郎吗？在京城里随便抓一个都有可能是皇亲国戚，你有什么好嚣张的？咦，把这个嫩嫩的小后生给我抓回去，这个也不要放过。那些家丁蜂拥而上，就要去抓温源。黄英对着那些人就是一顿的揍。哎呦，还是个有功夫的，看老子的。那个胖子又凑了上来，黄英还是没有跟他客气，揍得他连妈都不认识了。真是不自量力，你是个什么东西啊？温源踢了踢那个胖子，带着黄英扬长而去了。一直在暗处的木七还没有上前，人家黄英就都给解决了，他的心里对黄英很是不服气。温源带着黄英到了玉兰居，玉兰居的掌柜的看到东家来了，就迎了出来。到楼上说话。东家请喝茶。掌柜的是一位30多岁风韵犹存的女人，她的妆容都是温源教的，在前面一站就是一道活广告。啊，玉清姐姐，最近没有人来闹事吧？没有，自从上次隔壁的被我们教训了之后，就再也没有人来闹过了。嗯，以后如果有人来闹事，直接的就打出去，不要跟他讲什么道理。是，对了，东家，玄机门的掌门出了帖子，说是要拜访你。玄机门？哼，不是曾经追杀过我的吗？现在要见我？不见。是，这是最近两个月的账本。嗯，我看看。门员接过了账本。那上面的数字看着真是喜人。不错，玉清姐姐真是个能人。还是东家栽培的好，那几个头牌呀，现在都已经是死心塌地的在这里工作了，没有什么其他的心思了。那也是姐姐教导的好。对了，我们现在又出了一些新的指甲油，会有人给你们拿过来的。好的好的。好了，你们先忙着，我去一趟玉兰健身房。他带着黄英就去了玉兰健身房，一身英气的初秋换上了紧身的健身服，那身材看得温源都要流鼻血了。娘娘，今天有两个人来报名。嗯，很好，3天1次的广告还是要打的，下次打广告的时候，初秋你跟其他的几个健身教练都穿健身服出去。好。温源看了一下正在授课的两位美女，对学员很是认真，温源很满意。走出来的时候就碰到了一个来咨询的女子，她一看到温源就有点害羞了，以为是一个俊美的男人。没事，我也是女人，是来咨询健身的。你也是来咨询健身的呀？我也是，听说健身可以预防生病，我的身子太弱了，经常都会生病，丈夫也对我很是抱怨。哎，我也跟你一样的，现在我锻炼了一段时间，觉得身体好多了，气色也不错了，就是不用玉兰居的面膜都可以见人了。嗯嗯，你的皮肤好得多了，都是练出来的？是啊，我每天都会练半个时辰的，出了汗水洗了澡，特别的舒服，所有的脏东西都从汗水里排出来了。我报名，我马上就报名。女人刚才还有点犹豫，看了温源之后马上就报名了。好了，夫人你慢慢练着，我就先走了，一会儿玉兰居的香水又没有了。
温源顺便给自己的玉兰居又做了个广告，后来这个夫人就成了他忠实的粉丝。今天出来也太久了，我们就先回去吧，下次出来的时候再去看餐厅。